OK， 好，大家可以看一下，这就是我的摄影哇，哈哈，宕机了，只能拍10分钟。我们看一下温度，哦，吓死人哦！可以看到吗？好，来，今天哦，来跟风开箱。大家应该是说近期很多 YouTuber 都已经有开过这一把 Sony 的 ZV-1 的这种数位相机，好，他们号称最好的 Vlog 相机，大家讲了一大堆。这个目前的话，它是有送一个就是直立式的相机的皮套，那至少打 Sony 的应该在品质上应该是不错，磁吸式的，不过好像感觉。这应该要等它皮软一点吧，感觉好像不是很好吸的感觉。OK， 这是硬的哦，你看我这样手这样压，我2只手这样压，这样是压不下去的。这样有一个好处是哈，至少我们相机放在里面，在碰撞做什么比较没有什么问题。他们原厂送的套子，这个我还蛮喜欢的。OK， 好。我们看一下啊，那个真的网购，然后不是所谓的业配文的话，里面会装什么东西？因为基本上我也没开过，我是到刚刚大概我要拍这个影片，大概前30分钟左右，我才把箱子拆掉而已。然后这是原厂电池，这里我不晓得这里面还会不会再有一颗。OK， 蓝牙手把，这是我算是第一次买它的蓝牙手把。OK， 这是本体。好，那箱子里面应该就没有了，没有东西了。OK， 我先看相机好了。我们先看相机，我们还蛮关心的。我不晓得这里面会不会有再送一颗电池。如果有2颗电池，当然是比较好。好，它里面还有再附1颗电池，我当然是觉得比较好。如果没有的话，哈，是觉得有点可惜啦。说明书啊。对某些人来讲，这些说明书向来都是没有人在看，他直接上网络去问的。OK， 打开一贯的 Sony 那种包装，然后这一次的话，里面我们先从背件开始看哈，这是它的防风罩哦，这毛茸茸防风罩，我就觉得这一次也算是他们 YouTuber 也都有介绍了，他们说这个东西蛮有意思，这也是我第一次使用到类似像这样的产品，因为我有很多台那个 Sony 的产品，里面都会有所谓的风切抑制，但是你一旦把风切抑制打开，其实那个收音量，我在想应该可以做一点比较，应该收音量不如这种实体来的好。OK， 然后 USB， 这是 Micro USB 啊，标准 USB 的传输线，然后真的有，不错。2颗电池，因为网络上 YouTuber 有讲，因为毕竟它是摄影模式，所以它的耗电量非常高，至少最低一定要2颗电池，要不然的话绝对没有办法应付它的我们讲就是说我们想要拍摄时间，就是你想拍的时候你就拍，摄影机没办法，摄影机基本上就是一直开着，然后等待你想要事情发生，所以它的耗电量是不一样，那使用时机是不一样的，整个的本体。然后这次这个是它的主要的重点，终于让我盼得一个像这样子的一个摄影设备了，它可以旋转，这个可以旋转，不错。我为什么要讲说这个旋转哦？有一个重点，当年一般的摄影机都是用这个东西，然后Sony 它特别第一次提出旁边有个小萤幕，然后这当年没有触控啊，它全部这边就可以一个监看，然后它操控这边都有，所以让我长久以来就是我很习惯是这样子在拍东西，所以之前我有买过很多的相机什么东西，它都是放在这边，其实我拍摄起来我非常的难过啊，那个真的是改业啊，就是完完全全不顺手，然后我要去做观景做什么，我也真的是只有无奈啦，因为毕竟那就只能设计成这样子。很多人说啊，那你为什么一定要这样拍？因为你发现我现在上面这一台摄影机，
我这台主摄影机就是这样子在拍。我上方这边我就可以看到，我这边这边我就可以看到我在拍什么，一个监控画面。我前面就不用再有一个监控，我这边就直接可以看了。然后它的录影时间啊，什么东西全部都可以一目了然，这是我想要的。这也就是我为什么说我就一直在买那个 Sony 的机器，像这样子的一个习惯。好，那接下来我们要开箱的是这一个蓝牙握把。好，这是我第一次买这种蓝牙握把，因为做蓝牙的我这边拿一个，这个是我 RX100M5，然后再加上这个是之前的握把，这是 VPT1 的一个握把这边这个握把。那这个握把在之前的话，他们也是有推出，然后他们一样，这边可以去做调整录影，然后拍照，这上面都有。那你可以发现到它是透过 USB 线，这边是有线的。你一个不小心可能这样一撞你的这个 USB 的头就断掉。那还有另外一个是，如果你要长时间使用的话，这个 USB 一旦被占用掉了，那你就全部要靠它自己内部的电池来做一个供电。好，那我们现在这个打开来看一下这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个包装，然后里面有保证书，这应该是它的本体没有错。然后配件，这边里面是 OK， 里面没有了。说明书。那基本上等一下我们再看一下说明书，然后这是它的电池，这是 CR2032，它这应该是不可充的。然后这是它外出的袋子。好，打开来看一下，有重量这个的重量是有的。然后这边是它这个可以调整，它这边这样子压下去之后，它可以去做转，然后这应该对，没有错，跟旧版是一样的，压下去之后就可以做调整。对，看一下对。它并不是无段的它就是有段式的一个调整，它有开关防止误触。那这一次它有多这个功能的话，因为基本上要对应的是它这边希望的一个快捷键的功能，它这边多一个快捷键。电池的话一样，它这个电池不好拆呢好，那这边的话是电源打开，进入 menu。你的 Bluetooth 这个功能要先开 ，Bluetooth 要先开，开了之后去压配对，然后说 Photo 跟 T 要压住7秒钟以上。好，有，抓到了，有，确定。确定，然后遥控器要开，有这样子，好像已经全部都打开了。那我们看一下看可不可以？有，很棒，的确是可以入运入out了，没有问题。好，那我基本上我这样做一个简单的这个握把的开箱跟比较之后。那我要把这一台跟上方的这一台摄影机做一个调换，那我们来用这一台拍摄一些影片来试试看，看它们之间的差别有多少。好，那我们现在换上这样，上面这个是 ZV-1， 哇，你可以看它的那个定焦速度有多快，很厉害啊！那废话不多说，那我就直接用这个影片来解说我
小时候到我现在我买过的哪一些产品。这一台是我人生第一台摄影机，那时候我大概只有17、8岁而已吧。那当年的话就是非常好的机器啊，Hi8。当大家都还在拍 V8的时代，我是拿这个 Hi8。它的画质非常接近当年的那种大型摄影机，所以它当初这个画质拍出来非常非常好，用那种以前很旧的 CRT 荧幕，你真的很明显看到是说，哇，那摄影拍出来的画质非常好。这个就是它里面装的哈，可能很多小朋友都已经没有看过了。像这样子，这种它是靠这种 Hi8 录影带。Full HD 的时代了，这个基本上都已经被淘汰掉，因为这个没有办法达到所谓我们现在电视机的要求，720P 是不可能的，好，这已经被淘汰掉了。那接下来的话，这个是我后来出社会，然后大概工作大概将近快10年之后，然后我是有一次是打算要去德国去参展，我想说要做一个纪念，所以我就去想说，我可以买一台这样子的摄影机，它是所谓的 HDR XR520，就是 Sony 最早的一批使用硬碟的摄影机。这个好像是256G， 真的是硬碟哦，这里面真的是一颗硬碟，就是那种传统硬碟。它是 HDR， 它不是我们用的那种 SSD。然后它的画质只到720P， 但是它拍出来效果非常好。这台我这样一用，我用了10几年了。这台当初买的价格也非常贵，可以去查一下，当年那个算是高阶机种。然后之后我为了要拍比较动态的影片的时候，这个就没办法架在我身上拍了，所以我就去从 GoPro 还有 Sony 的这一台 FDR-X3000 上面，我就去做取舍。但是我后来是选这台，原因是因为它有这一个遥控器，它有这个无线的遥控器，就是监控的荧幕。就这边拍，我可以手上，我可以这样子看。因为 GoPro 的话，它在拍的时候，你也不晓得它在拍什么地方，所以你可以像这样子去做一个监控动作。所以我就最后面我是选择这一台。然后这一台拍着拍着，我又发现到说啊，不行了，这一台虽然有4K。好，这台有4K， 但是它有一个非常严重的缺点，就是如果我好像这样子就是说我把它架在我上面的这个主摄影机这样子的话，然后我是这样子的距离在拍摄东西的话，它的追焦速度这样讲好了，你看这个追焦速度是这样，对不对？你看这台的追焦速度是吗 ？ZV-1 是这么快哦，这台是完全没有办法，你非得要等个，搞不好你就要像很多网红都要像这样子。你都要像这样才有办法追焦，而且你大概要等大概2秒至3秒，所以然后它还有另一个问题是，当它在拍摄大面积的时候，它会出现偶尔会对这边的焦，然后这边会失焦，就这样，就是它的对焦非常奇怪，就是应该讲是说，因为它是运动摄影机，它是要拍广的，它没办法，你把它限制在这么小的范围内，其实对它来讲是不好的啦。应该说，我把器材用错拍摄场所了，它不是用在这样子的东西，所以我后来我就是买了一台这个 Sony 的 RX100M。那后来当我在拍摄的时候，就是我把它架在上面去的时候，我像这样把它架上去，那你可以从反光我不晓得大家可不可以看到这个反光，有没有看到？这边这个上面这边的话，这个是我的 ZV-1 现在要上来，所以我是像这样子在拍，摄影机是吊这样子在拍的。那这样拍的时候，我这个荧幕是朝上，它只能朝前，它当然也可以往后翻，但是你翻完之后，我变成怎样？我根本看不到，因为它是朝上面的，我根本没办法监控。那现在这一台 ZV-1 的话，可以看到这边，好，这边有没有看到一个？就是我手指头指的这边，因为它的荧幕可以做旋转，它就非常接近，就像这样子，我可以这样拍，然后我的荧幕可以像这样转过来，好，我这样就可以做监看，因为我的镜头是往下，然后我就可以做这样监看的动作，好，那这是我为什么我这一次要买
ZV-1 最主要的一个功能就在这边。然后它上面它又可以拍 4K， 另外一个是说它又可以做长时间的摄影。4K， 因为我现在不晓得这台 ZV-1 会不会宕机。我这一台 X3000 的话，会宕机。4K 拍着拍着，大概大概超过10几分钟，它会有热宕机的问题。然后 M5 的话，它不能拍超过30分钟，但是基本上如果你拍 4K 不可能超过30分钟啊，你基本上一样，大概10几分钟它就给你跳机了。这一台也是不断的热宕机，最后面我真的受不了之后，我只能去买这一台 HDR 的 CX450， 这是我最后一台买的摄影机。那买这一台，你可以发现到上面都没有，它就只是很简单的 1080P 而已。然后，因为它是属于非常比较低价款的摄影机，所以它的拍出来的画质哦，真的非常的糟糕。它的噪点很多，反而我这种旧款机器都还不会有。它这一台的噪点非常多。好。目前已经是9分15秒，我的摄影机上面已经我摄影机上面我看一下，我们把这台打开，拍给大家看一下。看一下，我目前是已经9分28哈，下面这边我们可以看到这边然后已经出现温度过高了哈，已经出现温度过高了。我不晓得，因为我刚才已经拍10分钟了。10分钟之后，我们看一下它，看一下啊，我的摄影机，因为它没办法录影啊，我把这个摄影机打开，我们看一下它们之间的温度的差异。OK， 好，大家可以看一下，这就是我的摄影机，哇，哈哈，宕机了。只能拍10分钟，我们看一下温度，吓死人哦！可以看到吗？61、62左右，好，相机的这个位置，温度非常的高，吓死人，发红哦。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地方，开始有降温了，57，我不晓得降到多少它才可以继续使用 ，OK。好，长话短说，你可以看一下，目前它现在降到52度，已经降到52度。我刚才有稍微拍一下，降到52度，我现在又可以开始重新录影了哦。那因为跟环境有关系啦，所以以后如果真的要用 ZV-1 的话，千万不要在这么闷热情况，甚至于大太阳底下，我都不建议，因为现在整个机子是黑色的，我想马上就热宕机了。那这个就是我今天 Sony ZV-1 的测试跟使用的一个心得，那包含介绍一下我自己手上的这些从小到大的给洗陶啊，跟大家做一点交流。那如果你有任何的想法，是说建议啦，例如 ZV-1 应该要怎么去做设定啦，或怎么样的，可以在影片的下方留言来跟我做一个建议或者是想法的一个交流 ，OK。